太搞笑了。老师后来发现，为什么我没有办法做这件事，是因为老师按到静音啦，有没有看到？我刚刚电脑是静音的啦，所以我怎么播都播不出来，好尴尬。我现在发现问题了，所以你要把声音打开。那我录给你们哈，像这个小雨丢进来 ，OK， 补录给你们哈，太好笑了，我自己都觉得很好笑。那我们按那个新增哈，轨道新增，因为我自己是单轨道，我就按单轨道，然后我就按录影哈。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我发现不能讲观众，讲错重来，所以我们把它倒回来。听众，再一次哦。亲爱的听众，大家好，我是 DJ 安安。今天我要介绍一首很棒的流行曲，让我们一起来听吧。当然你可以要讲多一点也可以啦。但我现在声音是不是这样？我们把它卡掉。那小雨呢？我想要把它拉长，所以呢，你可以在第二轮，我可以这样子试。好，短的话、长的话，我们都可以。像这是适当的长度。OK， 这个是这个要选取，就是这是按选取的区。比假如说我这边好，我选取的这个地方，我想要看，然后你就可以细看。那我要适当的长度，它就马上缩到我视窗可以看的地方。那我就按复制啊，我想要再多一点点，在这边按贴上，有没有融合它？那你听听看会不会有连结哈？很棒的流行曲，让我们一起来听吧。你有没有觉得感觉好像有那个间隔？所以我就要把这个间隔再弄小一点，一样放大，好，找到那个间隔。OK， 所以其实做剪接是真的是一直做蛮多，然后把这个弄起来，然后你把它剪下，我们让声音就接得好，你听看声音，让我们一起来听吧。然后后面当然我可以不用那么久啦，好，所以我们把适当的长度看一下，听吧，有没有看到 ？OK， 所以我们这边再接一首流行歌，会留个几秒钟，然后我们把流行歌丢进来。用在这边，顺便丢一首我觉得还可以的流行歌 ，Taylor Swift， 我把它丢进来。好，在这边按蛮大的，那我就自己把它拉过来。我习惯这样子剪一下，好，或是你用秒数下面那个秒数去剪，好，按剪下，然后我们把它往上拉到这边。我会把它贴在这边小雨后面，好，然后按贴上。之前我发现那时候一直按有问题，因为我是按到复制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大的方向，我们选取这个地方，然后它就放大，有没有？这个地方我想要雨声，然后直接就不要太多。我们听听看这个衔接哈，我们讲完话雨声一下，然后就忙接。让我们一起来听吧。我们开始。我就觉得好像还可以再停一下，我把刚刚的那个声音留回去。我们看一下哈，这边来听吧，是不是？这样有个 sense 哈。然后我把我就现在不要的，下面最下面是空的嘛，我们不要把它丢掉。是不是我前面的声音再加中间的，再加一个音效？当然你可以加很多个啦，你也可以用一个，就是好，我们这边音效很多嘛，你就可以玩，你可以玩你可以有那种火车声，好，很多声音，好，打雷声，好，然后比如，好，阿爸就哈啾，好。这也蛮有趣的啦，就是你有几个，还有放屁声 ，OK， 啊，拍手声，我们可以用这个，好长的拍手声啊，哀嚎声，应该是不太适合你用在这边，所以它就掌声简单的。
OK， 那我们就说哦，请掌声鼓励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那个声音放进去。哦，还有枪声，枪声按一下。哦 ，OK， 还蛮多的，我觉得这是给你们的，这蛮好的。好，那你可以看你要丢什么声进去。好，尖叫声，不太适合啦。哈，所以我觉得刚刚有一个掌声、拍手声有点太久了。我们下面的掌声，哈，你要找到 WAV 档，然后我们把它接过去。那很小声，对不对？很小，对不对？我们放大一下哈，它很短。我们看一下在这边 ，OK， 剪一下，然后 Cut， 我把它接到我想要的地方，哦，就接到这边，然后我让它稍微有空档，我就直接我们再放大一点点。我想把它接到这个地方，马上你看它直接卡到后面，它会连到这边，然后按贴上，是不是？你看直接接，它是有一种自动磁吸的感觉哦。你看声音哦，哈，它会马上所以你大概抓到它点，它自己就会连上去。很棒的流行曲，让我们一起来听吧。感觉就是，那就我们不要这个雨声，我们把这一段直接接我后面的，我们听听看，我们都试试看，好，看看，我们一起来听吧。掌声有没有？那就等一下，是不是这样就有点 sense 哈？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关掉，然后再按我们的档案，然后汇出。那我是因为 Mac 我可以用 MP3， 那你们大部分桌机是 Windows， 你就用 WAV 可以吗？小雨声，老师我就乱聊好了，我叫乱聊，今天乱聊。好，那你其他的，我不会动它，因为它就是设定这样就好了，你不要去动它。档案类型 WAV， 可以吗？那就是这样，这是音讯档。然后不用，它就会混出来，就是立体声。它警告你没关系，这是 OK 的。好，然后再按确定。OK， 那我看一下我会出来的乱聊在这边哈。我把它丢进来，我直接放给你们看，用那个 Apple Music 放。亲爱的听众，大家好，我是 DJ 安安，今天我要介绍一首很棒的流行曲，让我们一起来听吧。是不是很好玩，对不对？自己当 DJ 哦。好，有问题再跟老师说。那请开启你的什么小铃铛哦，按赞分享。好啦，就这样子了，有问题再问老师哦。那结束了。